哎，帮我看一下。各大型公司是为所有进展大模型的相关资料，同时将防止两款设施设备如果损坏，责任方继续赔偿并承担其他后果责任。禁止在馆内使用或录入卡、易燃易爆、辐射等危险物品。任何被认为是危险的电子机械、化学物品都将对使用危险品而禁止进行展示。施工人员建议参观。好了吧？